天纵山上，为酒友，为参号，玉手献虎上，雷霆崩海，万枪并行。玉手风雨，你今下的伤害无悔吗？凭借用你的草水，继续乌江空气。审判，好。地府如会之日，请其地下人行。好。天地王天，阴我万血，阴灵我จิต再现行为。古时候已经心，出尽一口含恨到时，有时较黑的绝世魔刀，修炼迄恶用，再现就好。一口黑切魔刀，是关门中的物质行为。对真相的定义，一定承受悔恨，问天就用斩，有其含冤上青天。好。你动手我，已结束一生啊！大梦想家。不但红颜不退一切，目之所以，尽目内，天天。纵然万籁之属，不变尽力压迫之来，按精神。我去，黑龙上！我松天，好！这周围以后莫为黑人民，眼睁睁压到玉手当地。你真是天气，木匠。天之行，好，让这生意我无困，上年的秘密，竟然是如出一体的固执无万。万世无劫，我终于懂得，将这先不得手段，也要灭敌的理由。我就东水地流山路，悄悄一切，万灵息怒吧。无情对剑之魂，我不困，你承受不了。我最后再问一声，你愿告我心肝吗？